哎，美女啊，哎，你这是那个膨化机的生产厂家不？对，咱这是膨化机生产厂家。哦，我看你面前有个机器，那机器多大的呀？这个是18马力的汽油机带动的无骨杂粮膨化机，可以出10多种花型呢。好，真好了。对。哎呀，我想要一个，不知道能做了不？你给我演示演示嘛。可以，咱一个女的都能操作得了啊。要，你给我看看。行，我让咱这边一个女员工来，你给她操作一下，看一下，看着哈，我给你操作一下。嗯。先打开钥匙开关，加大一点油门，直接拉就可以了。看一下，一个女的都能拉得着哈。可是的，还怪简单的，给我来一台。对，行，可以。也给我来一台吧。哎，好嘞。